Hello， 大家好，我是东京白居呀，我们又见面了。是的，就如片头的那几张照片所展示的一样，我的上一辆特斯拉 Model 3在日本东京撞了，追尾了。今年3月份的某一天的一个炎热的下午啊，坐在我副驾驶的小哥跟我说了一句我这辈子都不会忘记的一句话：哥，我先睡一会儿啊，到目的地叫我。而大家知道，瞌睡这种物理现象的传染速度呢，堪比打哈欠。你看我现在打一个哈欠。屏幕前的你是不是立马就想打哈欠啊？其实瞌睡呢也是如此。我的亲爱的副驾驶迷糊不久呢，我在开着特斯拉的同时，也慢慢着合上了眼睛。在梦里呢，我仿佛在逛 Costco， 在刚准备拿 Costco 这个超级热卖品美国大樱桃的时候呢，我突然听到了嘎吱嘎吱嘎吱的声音，于是我从梦中惊醒。而此时此刻，我的 Model 3的右前方已经深深插入了前面运货卡车的屁股里，完了。出事了！从此，我的外号从厕所蹲坑王、食堂干饭王之外，又加了一个新的外号——东京瞌睡王。OK， 搞笑结束啊！那在这里跟大家简述一下我当时的这个事故发生的一个场景，大家看一下我耗时半年制作的这个还原场景图。根据被撞车的损坏情况，撞车前当时我特斯拉的车速应该是很低的，大概是10到15公里每小时左右。前面的卡车呢，因为在等红灯，所以是停着的状态。我是在交通岗前就偏离车道，加上追尾，所以说呢，这个事情是我全责，没有任何说的。然后就是大家最关心的特斯拉当时表现的问题啊，因为我是在撞车之后呢才是完全清醒的，所以并不知道碰撞之前特斯拉是否有紧急制动，或者说是否车内有响警报，完全是处于一个云游的状态，懵逼的状态。但是有一点可以肯定，当时我特斯拉的行车记录仪没有自动存储我撞车时候的动画。杠精别杠啊！我这里100%点开了自动录制的这个设置啊，也就是说特斯拉自己并没有检测出来我的这个追尾是打所谓的碰撞，或者说特斯拉认为我这次追尾车已经损坏到这种程度，大家可以看看啊。車とぶつかっちゃったんですか？そうですね、トラックです。在特斯拉的标准里，可能还不算一次碰撞。不知道各位特友们对这波特斯拉的表现呢有什么评价啊？来留言弹幕说出你们的看法。那么撞车之后呢，虽然驾驶室的门是关不严了，但是还是能开的。我就立马开到路边报警，联系保险公司，然后叫了拖车把我的小白给拉走了。顺带说一句这里用的保险公司呢是日本一家叫松坡加胖的一个保险公司从出事到后续的对应都非常非常的完美，也推荐给大家。在这里给这个松坡加胖一个非常大的一个赞因为前面被撞的那个卡车司机说自己什么事都没有，然后我自己呢也没有任何的身体不适，所以说呢这次事故呢就不算人身事故那么在日本呢就会被定义成物损事故，不扣分也不罚款，这个算是不幸中的万幸了。那么事后经过鉴定呢，我的车呢因为伤到了车身的骨架所以被定义为了事故车。那么这个事故车呢在日本要转卖的话，其实会有一个非常大的一个折扣的那么全部修好来了，全部修好大概需要300万到400万日元，合人民币呢大概15万到20万人民币左右那么当时给的这个修车维修的这个项目表单呢，我也放在这里，可以看懂日语的同学呢可以截屏看一下那么修特斯拉右前方包括传感器包括摄像头都放在一起，总共需要修哪些的项目大家可以看一下。那么在这里我也放一下日本其他特斯拉车主比如说自己的特斯拉撞了之后，那么修车费用可以给大家一个参考。那么最后呢拍拍黑板跟大家强调一下第一，开车千万不要疲劳驾驶，如果觉得自己困了不太行了，立马停到路边休息这个是千万要记住的。第二个，那么特斯拉的修车是真的很贵，开虽然好开，但是它的修车真的很贵，不怕1万就怕万一给特斯拉买保险的时候，一定不要省那点小钱，一定要算上车辆保险OK， 那么今天的视频就到这儿吧，拜拜。